大家好，今天和球迷分享的话题是上午11点，胡金秋最新伤情出炉，广厦队飞来横祸，球迷担心不已。今天和大家一起来聊一聊啊，CBA 联赛。众所周知，目前 CBA 季后赛正在如火如荼的进行之中。那么上半区啊，辽宁队已经取得了2-0的领先优势，下半区啊，广厦队已经取得了2-0的领先优势。那么很多球迷似乎感觉了啊，辽宁队和广厦队啊，很有可能会会师总决赛，但是呢，就在昨天晚上的一场比赛中啊，却遭遇到了严重的意外伤病，那就是啊，广厦队的头号球星，也是本赛季的最佳球员胡金秋，在比赛过程中啊，被撞到了内部，随后啊，这个医生诊断为脾脏破裂，并且接受了手术，将会至少静养3个月，那就意味着胡金秋本赛季啊，已经彻底报销。这对于广厦队而言呢，无疑是飞来横祸，并且球队啊有非常好的势头去冲击总冠军，因为在半决赛上面呢、啊、已经拿到了2-0的领先优势。但是现在呢，胡金秋啊意外遭遇重伤，赛季报销。那么广厦队虽然说已经取得了2-0的领先优势，但是在接下来的比赛，广厦队缺少了胡金秋这位顶梁柱之后啊，那么上海队很有可能会开启啊绝地反击。那么呢？这种系列赛啊，也是区性的悬念。那么很多球迷啊，看到胡金秋受伤啊，真的是非常的痛心疾首，非常的担心不已。众所周知啊，胡金秋不管是在广厦队中，还是在中国男篮国家队中，都是备受球迷喜爱的球员。胡金秋啊，整体球风啊，朴实无华。但是呢，胡金秋的个人能力啊，非常的突出，在球队中是顶梁柱，在国家队中啊，胡金秋也是4号位置上面的主力队员。那么现在啊，胡金秋啊因伤啊报销啊，对于广厦队和中国男篮而言呢，都是沉重的打击。那么首先对于广厦队而言，在接下来的半决赛上面呢，将会遭遇更大的压力，因为胡金秋这一个点呢，就是广厦队的中心球啊，胡金秋可以起到这个内外结合的作用。缺少了胡金秋这个顶之后啊，广厦队的攻防战术啊都会受到严重的影响。那么在面对上海队的第三场比赛中啊，那么广厦队将会遭遇更大的困境。那么另外，让球迷们更加担心的就是啊，胡金秋啊因伤报销啊，对于中国男篮接下来的亚洲杯预选赛的影响。缺少了胡金秋这个顶之后啊，那么中国男篮啊4号位置上面的整体实力啊将会大幅下降。这对于杜峰指导员呢，也是一个严峻的挑战。那么其实啊，本赛季的 CBA 联赛非常的精彩，但是呢，由于激烈的对抗，再加上啊赛程比较的紧密，也是频繁的出现一些伤病的情况。那么因此啊，在接下来的比赛中，众多的球员呢、啊，更加要学会保护自己，也要学会啊保护他人，因为啊，越打到后面呢、啊，很多球队的都是国家队的球员，在这个时候啊，不仅要为自己的球队取得胜利，同时啊，也要保护好自己，因为接下来啊，还要参加国家队的比赛。那么另外一方面呢，就是 CBA 的裁判执法力度啊，要更加的严格，对于场上面的一些小动作啊，一定要严惩不贷啊。只有吹罚更加的严格，才能最大程度的保护运动员呢，免受意外伤病的侵袭。大家如何看待这个问题呢？欢迎大家留言。我们下次再见。